我一直对人类学家这种职业呢非常感到兴趣，为什么呢？因为人类学家大家知道要做田野调查，做田野调查的时候，他有时候呢就要混迹人间，伪装进他要调查的这个社群里面。比如说呢，有一些想要研究这个计程车司机怎么样干活的人类学家，他就自己去开计程车。我甚至看过一本人类学的田野调查，是一个人类学者呢，他为了要知道某个地方的性工作者，也就是妓女，他们的生活、他们的习惯，他不惜下海，自己也去当了几个月的妓女。那么但是呢，我今天要跟大家介绍这本书呢，也是一个人类学著作，但是太特别了，非常有趣，非常有意思。首先这本书呢跟近业两年出版的很多谈中国运动或者谈北京奥运的这些西方学者写的书不一样，它不止不算批判，而且对中国相当友好，甚至给人一种感觉想要帮中国说点话。那么第二呢，就是这个人类学家的身份很特别，我要讲的就是这一本书了，《Beijing's Games》，北京的运动，北京的比赛，北京赛事。然后副题呢叫做奥运对中国来讲到底意味着什么，意思是什么。它的作者叫做 Susan Brownell， 苏珊布列尔吧，估计把它翻译成布朗涅尔。那么这位苏珊布朗涅尔教授呢，这位人类学家呢，他很特别，他不只是个人类学家，他还是个运动员。他曾经在1980年、1984年的时候呢，参加过美国全国的这个奥林匹克选手选拔赛，得过第七位的。那么没有进奥运队，但是也在属于美国全国前列。他的运动的专项是田径，尤其是五项全能，特别在行，是个运动员。那么当时呢，他就发现他们美国那批运动员啊，有个很特别的心态，就他们觉得呢，好几次的这个赛事，国际赛事是斗不过苏联，然后他们就发现呢，苏联呢是有国家支持，而他们美国呢是没有举国体制这回事。照很多人的讲法，这美国的制度挺不错，但是对运动员他想要好成绩的人来讲，他就很愤恨，他觉得说，你看我们这些运动员，我们想拿好成绩，可是我半夜晚上还要出去打兼职啊，我要干这个干那个，我怎么能够好好做运动，好好做培训呢？国家应该好好支持我们。他抱着这种心情呢，他开始对苏联的体制感到兴趣，对社会主义体制感到兴趣，开始去研究。后来当了人类学家之后呢，他就干脆跑到北大来念书，学中文，同时是为了更加了解中国的这个体育是怎么回事。他刚到北大没多久，就立刻申请要参加北大校队，这大概是中国历史上第一个老外跑来北大呢，参加北大的校队，还参加了当时的全国高校运动会。在这个运动会里面，他成绩非常好啊！你想看美国国家级的选手，那时候来高校运动会，代表北大去破了好像几项的全国纪录吧，据说是。然后这时候呢，他跟这个奥运的关系也开始越来越密切。到了2000年的时候，这位学者呢当选成为国际奥委会研究中心的七人小组委员之一，而且在这个研究过程里面，他跟中国体坛很重要的人物关系越来越好，比方说像何振良先生。那么他读何振良先生最近出版的这本书啊，这本回忆录的时候，他自己说他是读到感激流泪，然后呢感动的不行了，他就负责把这本书翻译成英文。好，你看就是这么背景的一个学者，可见他对中国是相当的了解，对于运动也很了解，对奥运也很了解。这么样的一个学者，他会怎么来谈奥运呢？首先呢，我们要先讲一下，就是他也谈了很多这个所谓的两岸问题，就像昨天我讲徐国奇那本书一样，这两本书都有很多篇幅讲两岸问题，但这个问题太复杂太长篇了，我先略过不谈。那么我们先讲一下他关注的什么呢，我们值得关注的是什么。他这么熟悉奥运的人呢，他就告诉我们，我们过去常常有个讲法，就是说叫做奥运应该政治无关，政治应该远离奥运。那么身为国际奥委会研究中心小组委员的苏珊布朗涅尔呢，就提醒我们，其实啊，国际奥委会的宪章里面从来没有这么明确的告诉大家说奥运必须跟政治无关，没有这回事。那么它其实真正的宪章的条文是怎么写的呢？是1949年的时候才加进去，有这么一个说法，说我们不应该依据肤色、宗教或者政治而有任何的歧视，只是如此，而不是说奥运要跟政治远离。那么为什么我们今天总觉得说奥运不应该政治化，或政治不应该跟奥运搭上关系呢？原来还是跟中国人有关。
就是话说呢，当年呢，这个六七十年代的国际奥委会主席啊，其实是之前几任主席呢，每一任主席呢都很喜欢讲奥运跟政治应该无关。这些观念其实是来自于奥委会主席的发言，但是52年到72年的这个 Brundage 那个美国佬啊，他最喜欢讲这个话，他讲这个话是有针对性的，他针对谁？就是针对中国。为什么？就是因为当年的两岸问题很严重。我们知道当年两岸在奥运的这个代表会籍问题上采取态度，就是有他就没我这样的一个态度，天天搞来搞去啊，搞得挺复杂的。于是这个奥委会主席烦不生烦，就老告诉他们，你们别搞了，别把政治带进来，是这样的。所以呢，照这个说法，原来一开始把奥运搞得很政治的呢，其实很可能原来还是中国人。当然了，这个Avery Brundage 也是个很有争议性的人物，很多人认为他自己就有一个很鲜明的政治立场，对不对？好，那么说到最后，我说他这本书同情中国是什么意思呢？就是说我觉得他看到了一点是很多西方学者或者媒体看不到的东西，就大部分西方学者西方媒体的都希望或者幻想奥运是一个能够让中国的人权量跟值都有所进步，让我们的言论更自由，让政治制度更民主化的这么一个催化剂。可是布朗涅尔呢却认为呢，这绝对不会是中国政府的目的，大家也不应该有这样的想法，反而应该看到中国政府想做的是什么呢？是希望透过奥运让自己北的首都北京这个城市，它的市民乃至于整个中国的下一代年轻人变得更国际化。比如说我们看奥运前中国政府的种种准备工作，我们培训大量的这个志愿工作者，那么这些人都在做什么呢？比如说他除了学英语之外，他要学各种的接待各国的外宾的礼仪啊，他甚至要学急救，要学很多奥运里面包含的普世价值。那么这一代人，也就是今天后来我们所熟悉的大家常说的鸟巢一代。那么布朗涅尔呢，早在这个奥运结束前甚至1-2年前就指出这一点，这才是大家最值得关注的问题呢。你可以说他是相当了解中国，因此才有这么合理的一个预测出来。